这里真的超酷的，你看他们的店名全部都是越南文。它这样鸡腿是35块，然后它加饭哦，它只算我们40元，有点不知道怎么下手哎。看起来都很好吃，看起来太漂亮了。对，真的很漂亮哎。但是它的汤头是重点，它的汤头超级好，是极高的评价吗？好吃，很特别。你们会推荐大家来这里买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嗨，大家。嗨，大家，我是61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呢就是东协广场。为什么我会来这个东协广场？因为有一天呢，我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文章，就是要说东协广场美食。我想说东协广场会有什么好吃的，我就很好奇。他们这里厉害哦，连店名都直接越南文了哦，中文只是辅助哦，看有没有多到地。而且里面真的超级热闹的，感觉就是好比一中街，真的超多人那种。这里真的超酷的，你看他们的店名全部都是越南文。我第一次踏进来这里，然后这里充满着各种鱼露味，就是闻起来是酸酸的，但是酸酸的没有不好，酸酸的是他们当地的调味酱，而且他们连这个饮料都是5颜6色的。我们等一下来喝这个饮料，好酷！几乎每家店都是卖法国面包跟那个很像肠粉的东西。好，我们第一家呢来到了这个叫做印尼小吃店，然后我们今天带了我们的2个好朋友，其实还是我表妹，还有她男朋友，这个彤彤，然后还有春春。大家，我告诉你们一个很特别的事情，现在来我们频道这个是第3位嘛，他们全部都是狮子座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超级喜欢狮子座的男生和女生哎。上次那个阿莲是狮子座，然后大叔也是狮子座。好了，偏题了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赶快来吃这个。我们点了这个印尼的咖喱，然后还有这个鸟蛋，还有沙爹肉串。哇，情侣就是不一样哎。真的。好吃吗？很特别的感觉，但是有那种香料的那种叉叉的感觉，香茅那种感觉。对，但很香。很香。比台湾的好吃哎。真假的？真的，因为台湾的很多这种咖喱啊，都是那种太勾了，然后不然就是上面都会有马铃薯，但是它这个的话它是没有马铃薯的。你不喜欢马铃薯吗？不喜欢，很干，它是水水的，但是我觉得不会辣。你那么爱吃辣，它也觉得不辣。我觉得很辣哎，但不是辣到我会想要一直去喝饮料的那种辣，所以就还可以接受。还可以接受，就是麻辣鸭血那种辣。它这样鸡腿是35块，然后它加饭哦，它只算我们40元。这么便宜，对，这盘只要40。等于饭是送的。对，哇，太佛了吧！这个沙爹肉串它有点冷掉了。但这个是招牌哎。如果它真的是一定更好吃。我觉得跟那个咖喱比起来，还是咖喱厉害一点。鱼蛋好吃吗？鱼蛋又比那个肉串好吃。它的鱼蛋啊，你不要这样看起来感觉它就是鱼蛋啊，但它咬下去，它的蛋黄会爆开。这个肉串很好吃哎，你看，冰冰的啊。但是我们比较在意温度。很香，很香啊，很香。很入味。啊，完蛋了。你要被炮轰了。对。你吃。我是肉串达人哎。来鉴定一下。蛮好吃的。真的。你是只是想要为了反对我而反对吧？今天我已经设定好了，我们等下去的店，我全部都要点肉串。吃个鱼蛋看看。我觉得夜市的比较好吃哎。但是夜市的鱼蛋里面是不是没有蛋黄？没有，这是有蛋黄的。对，它是有蛋黄的，很特别啊。而且不会很辣。不会辣。我觉得不错。我觉得咖喱是今天的 MVP。咖喱好吃，咖喱一票。肉串一票。然后他们的饭是长长的那种。对。然后很分明，但是真的有点辣。两个给辣，真的很辣，好冷哦。完食，太好吃了，咖喱大推，真。叮叮。我们刚刚吃的那个串烧嘛，是因为冷掉，对不对？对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吃一家很像是现烤的，因为我刚好看到他们在那边串烧。就不是先吃那家。反正等一下会遇到嘛，我超期待那家的。他们这里的店名都很酷哦，他们是印尼小吃，然后店名是在英文的后面。Yuli 的话就是印尼小吃 Yuli 这样。他已经学会看这里的招牌了。对，我是很融入啊。对啊。
长得也很融入。刚才在里面点餐的时候超好笑的，我们有点像沟通障碍。我想说我现在是在台湾还是在国外？我刚刚说我要炒面，他说什么炒面、爆炸炒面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我最后我们点了什么东西。对，等下就来了就吃吧他。刚很像说斑鸠炒面，哦，但是也有爆炸炒面吧？我不知道。他说斑鸠，对，反正我们来就看看喽。有点不知道怎么下手哎。看起来都很好吃。看起来太漂亮了。对，真的很漂亮哎。然后它这个呢叫做爆炸炒面饭，然后它是饭跟面合在一起的。我刚才在找说它的面在哪里，结果它藏在饭里面哎，很厉害哎。它上面还有点缀鸡丝，看起来超厉害的。它怎么有一个 QQ 的感觉啊？很像面条那种很有 Q 劲的感觉。吃炒饭的时候不是应该就是一种酱油的炒饭的味道吗？但是它在口感上面变得很 Q 哎，你很明显感觉到它不是炒饭的 Q， 是面的 Q 哎，哎，这蛮好吃的哎，认真。这样子一份是80元。真的，我就认真好吃哎，而且超级漂亮。我想好奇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感觉是一个类似像羹鸡汤，就是羹的东西，肉卷、麻羹、给羹，好像又不是，这是花生哎，听到花生就亮了。这个花生鉴定师。那是花生对不对？坚果味，哦，坚果味，我喜欢哎。好奇怪的味道。就是肉卷，但里面有花生颗粒的那种感觉。我觉得这饭真的蛮好吃的。然后它的虾饼，更好吃。它虾饼也蛮好吃的。下面可以不用讲，没关系。哇，好酥哦！它的表皮很酥哎，但是它的味道感觉就是炸鸡腿，只是没有像一般自助餐店或便当店那么油。我觉得如果它加胡椒粉会超好吃的，感觉可以加它旁边那个酱。那感觉很辣。先吃一口辣的，看看。哇，哇，你也吃太辣了吧？龟不哎。不要逞强。结果它是沙沙酱，它是甜的，对吧？甜辣酱。它是甜的，因为我没吃原味，可是我觉得真的需要一个重点 key word 出来，然后它就直接有 get 到那个原本没有味道的鸡肉。keyword 是关键字，谢谢。key point， 先把它砍掉。这个炒面、炒饭真的不一样，我觉得很好吃哎。我觉得它很特别，是它的饭是长的，跟上一家的饭一样都是长的。上一家的老板有说，他们这边的饭大多都是用泰国米，所以泰国米的话都是比较长。然后它里面还有加很多碎碎的炒面，就觉得我们台湾很像比较少会这样子，就感觉好像是两个很像没有吃完的东西给它炒在一起。我跟你说，炒面才是里面的重点，它整个会 QQ 的，就是因为炒面。我觉得它的鸡丝也是重点啊，因为一般的这种炒饭啊，不会有这种那么长的肉，它的肉好吃。你要直接沾那个辣椒看看吗不？要，谢谢。刚刚彤彤说那超辣的，我的舌尖都是麻的。好啦，他一个被你骗哎。好吃还。跟我说很甜。一开始入口真是甜的，后劲蛮强的，蛮棒的。吃辣的人都喜欢骗人家说不会辣。对，就是说这个我觉得还好。人家说它这个厉害，就是它虽然外皮是很干脆的，但是它里面呢不会让它变得干干的这样子。哦。那我觉得它的辣，我刚才只有沾一点点，一开始真的没什么辣，但是后劲会知道。很辣，辣吧？想骗人。真的很辣。好吃。然后我们吃完了，我们刚刚去问了那个价钱啊，他说那个鸡腿是80块，对啊。然后我们的爆炸炒面也是80块，所以一样是160。那我们现在呢要往下一家去，下一家叫做阿恒。对。然后我们现在经过这家就是阿贵，但阿贵呢，他们说很贵啦，不过我们今天有可能会吃吃看，对，体验一下。我们先去吃阿恒。这就是我们第3家阿恒越南小吃。我们刚吃的就是印尼料理，现在来吃越南小吃。这家应该是吃河粉的哦。对啊。它这里卖的饮料都是台湾没有的，超酷的，感觉就很想喝。好，我们的牛肉河粉上来啦，这一碗的话是100块钱，差不多都是80到100这个价格。但我觉得它超级大碗，里面的河粉超多。然后我点的这个是咖啡牛奶，就是我看人家桌上都一杯，我就想到好像蛮好喝的，但是我觉得我拿这个走出去会很像当地人。它那个汤头好鲜哦，也太厉害了吧！跟我们那时候去神冈吃的有得比哦。但我虽然有点忘记神冈吃起来的是什么味道，不过我觉得这个是好吃的。我觉得这个特色就是你们在旁边吃的人都是讲外国人的话，所以你们会真的很像到了国外。而且它这里还有卖那个鸭仔蛋，你们知道鸭仔蛋吗？鸭仔蛋就是一个蛋里面，然后你要敲敲敲，
然后把它那个壳打开就吃的那个，但是它里面是有点像胚胎，对，所以我们本来要点，但是4个都不敢吃，想说不点了。给你们大家来点。我们刚刚在那家就想说斑鸠饭好像有点残忍，结果来这里是鸭仔蛋，更残忍。来，没关系，试试看吧。我觉得超级好吃，它里面的那个面啊，不仅给的很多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肉又是很 Q， 但是它的汤头是重点，它的汤头超级好喝。但我觉得神冈好像让我印象再深刻一点，因为可能是第1家吧。哦，对，我们第一次吃到那么好吃的越南河粉，然后这家也是一样，都是很好吃的。真的。然后这个咖啡牛奶冰，我觉得喝起来没有牛奶的味道，它就有点像是加一点点那个热咖啡粉在下面，然后上面加了一堆刨饼，然后你就可能就这样刨，它就会越来越融化，越来越融化。你这样有点像当地人哎。你们是第一次吃这种越南河粉吗？对，我是第一次吃，因为我不喜欢吃台湾的那种面线，那种细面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对我喉咙很容易卡住，所以我对会 get 掉。对，所以我对面线米粉那种类型比较不喜欢，会怕怕的。对，所以我就没有尝试过。味道很够，而且我觉得应该加一下柠檬。等一下，他有吃一下，他吃过了吗？先不要冲动。他们也是一个不敢吃柠檬，一个敢吃柠檬。我知道要2个人吃就这一了。对，跟我们一样哎。哦，我觉得它这个真的很 Q， 它的面哈真的很 Q， 它的汤超好喝的，超好喝的嘞，比那个牛肉面的那种汤还要好喝。因为我很喜欢喝牛肉面的汤。哎，我也超爱的。对，超好喝，超好吃的。所以这是你第一次吃越南河粉。对，很好吃哎。对啊，真的很好吃，以后再来。我们傻眼。已经许愿了哎。吃完了，恭喜你成功推入2个人进入越南料理的坑。没错，走下一家。所以那个大颗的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哦，不知道。那这个嘞？这个我不会讲，不会。它是酸的还是甜的？甜的，都甜，全部都是甜的。我们现在来买我们刚刚经过说很酷的那个饮料店，因为它那个真的是5颜6色，感觉就是台湾没有在卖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们现在非常的期待。他们在试味道，很像啊。它好笑，真的很像来国外的感觉。对，有点香蕉。然后上面还有很多白白的东西耶。对。好吃吗？就香香的，然后 QQ 的这样。像 QQ 的。对，小时候那种，还是只有我小时候会有发这种东西。有这种东西吗？是不是你不知道怎么形容？我不知道怎么形容，就是我讲的那种东西而已。他的脸出健母汤。我知道你讲的那个是什么？是不是？有一个那个什么东西呀？有个点心。他们2个进入自己的世界。你们会推荐大家来这里买吗？我知道了。说不定你吃了就知道是什么，有感觉。什么东西？有懂吗？有懂。是有。喜饼里面会有的，喜饼的内馅冬瓜馅，很像是那个的东西。吃喜饼会有的，因为我知道它是什么，但是我说不出来。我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感觉很多谷物。对，然后他说里面有米之类的。对啊，好奇怪哦。像是香槟口味的八宝粥。香槟口味。我觉得你会喜欢哎。真的假的？还有那个你喜欢的脆花生。实在是会有点怕哎。不会，完全不会。它是感觉样子我没有看过，但是吃起来就是香槟口味的八宝粥。不行。我们要来吃这家的肉串，结果结果它里面好像剩自助餐而已。哇，很难过吗？难过哎。它那个肉串超香的。对啊，他刚刚在那里现烤。这间叫做阿贵。好可惜哦。哇，总是要留一点遗憾，下次才会再来。好吧，那我们去买甜甜圈吧。它的炸法看起来超酷的，它是把它变成泥，然后给它放下去炸，
哇哦，是极高的评价吗？好吃，很特别。老板说不用特别调味，嗯，就这样吃，单纯吃它的原味就很好吃。对。我难得你会喜欢吃香蕉哎。而且它这个香蕉本身还会有点酸酸的，本身的香蕉酸味。你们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店家是哪几家？我觉得咖喱饭超好吃。第一家吗？对，还有越南河粉也很好吃。第一名是辣椒酱，一开始入口真是甜的，后劲蛮强的，蛮棒的。傻眼哎。然后第二名是那个河粉，河粉真的超厉害的。干嘛学我？然后第三名也是咖喱，还是虾饼，谢谢。看了。对，然后再来我觉得是鸡肉串，因为那个味道跟别的地方的味道不太一样。再来就是那个河粉，那河粉的汤真的很好喝，因为我很喜欢喝汤。我也是我超爱喝汤的。今天你们有真的彻底来到异国的感觉吗？有我觉得好好玩哦。这里真的是在地的感觉，就是路上啊，大家都是外国人。对。然后那些餐点都是写外国话，店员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，所以你吃到什么你也不知道，真的很像来到国外。对，因为语言不通，然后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没看过。对，然后就真的是惊喜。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来这里逛逛，会来打开你的视野。好，那今天就是我们来东协广场的一个体验。那你们今天跟我们拍片好玩吗？好玩，很特别的感觉。下次要再来吗？要。希望再被你们邀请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那大家我们后天再见喽，拜拜。